2026年底通车的新柔捷运不仅是一项交通工程，如果你以为它只是为了让你周末去新山不用塞车3个小时，那你可能错估了区域经济的走向。经历过周五晚上长堤大塞车的人都明白那种疲惫。对于在新加坡拿着5、6千新币薪水，看着百万祖屋价格，连用车证都难以负担的30岁群体来说，这不仅仅是出行便利，这是新加坡在国家战略层面向外转移通胀压力，利用 3.5 的汇率差进行跨国套利。错过这个趋势，你失去的可能是一次资产重新配置的机会。今天我们来详细分析这条5分钟跨国的地铁线路，看看它究竟会如何改变新马两地的经济格局。大家可以算一算，每个月的生活成本里有多少付给了新加坡的高昂溢价。拿着6千新币的薪水，在 CBD 吃顿午饭都要精打细算，生活质量受到大幅度挤压，每天还要面对激烈的职场竞争。新柔长堤上每天有30万人次跨境通勤，那些凌晨4点起床骑着摩托车跨海关的越低族，反映了本地生活成本的重压。当 RTS 新柔捷运引入一地两检机制后，通勤模式将发生根本改变。对于普通民众而言，通勤成本大幅降低，出行时间精准可控，新加坡工作、柔佛居住的跨境生活模式将变得更加普及。柔佛州的房产、餐饮、消费市场将迎来更多新加坡客流，而新加坡的就业、教育、医疗资源也能更便捷地辐射柔佛，两地居民的生活边界被彻底打破。单项每小时1万人的运力，加上 3.6 分钟一班车的频率，最关键的是上车前扫一次护照，下车直接出站，5分钟车程缩短了两国的物理距离。进站刷完护照，几分钟后你就站在了物价便宜2/3的新山街头。新山在通勤时间上已经成为新加坡的延伸区域，这对于承受高通胀压力的新加坡中产群体而言，提供了一个全新的生活选项。看懂5分钟通勤的表面，新柔捷运实际上是柔佛、新加坡经济特区运转的物理基础。这不仅是一项交通设施建设，它是深港发展模式在东南亚的重现。新加坡目前的土地资源和人力成本已经达到非常高的水平，跨国企业在设立亚太总部时，面对高昂的办公室租金和人力成本会重新评估。新加坡要维持全球竞争力，必须将柔佛转化为自身的经济腹地。未来的产业分工将十分明确，新加坡保留高附加值的企业总部和金融风控，尖端研发与资本募资功能也会留在这里。柔佛则承接耗电、耗地且需要大量人力的产业，例如庞大的数据中心和高端制造代工厂。跨国企业的后台运营部门也会转移过去。微软和英伟达等全球科技巨头正在新山大量购地建设数据中心。柔佛州正快速吸引全球资本和外资企业入驻。要让这个跨国经济模式高效运转，必须具备让高管、技术人员无缝通行的条件。这条4公里长的 RTS 捷运正是资本、人才和算力流动的关键通道。这个曾经屡遭波折的项目，现在能确保在2026年底完工，与中国基建企业的参与密切相关。中国交建在跨海工程上的施工实力，配合中国中车提供的全自动无人驾驶列车系统，将新马两国规划多年的蓝图落实。大国资本与全球科技巨头都在此投入资金，顶尖基建力量也参与其中，顺应国家级战略的基建走向去进行资产配置，是普通人胜率较高的投资方式。作为普通人，该如何利用这次区域经济重构的机会？接下来我们谈谈具体的资产配置逻辑。对于30多岁的新加坡中产群体而言，关键在于地理套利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赚取强势的新币，在弱势的马币区消费和居住。新币兑换 3.5 马币的汇率差长期存在。过去这样做的代价是每天消耗大量体力的通勤，以及周末雾栏关卡长达3个小时的拥堵。如今一地两检的 RTS 将这种高强度的奔波转变为常规的日常通勤，每天单程通勤增加40分钟，换取在新山居住宽敞公寓的生活质量。这是一个值得计算的经济账。
用在新加坡租一间祖屋普通房的1200新币，在新山 RTS 5级查卡站附近，可以租下配备泳池和健身房的公寓。每天早上从新山进站，5分钟跨越柔佛海峡，在乌兰北站换乘新加坡的汤东线，随后直达乌节路或山顿道 CBD 上班。这不仅提升了生活质量，也改变了资产配置的方式。双城生活的常态化将带来2次明显的资产价值重估。第一次重估发生在新加坡雾兰区域中心。长期以来，雾兰被视为偏远区域，作为 RTS 和汤东线的交汇点，雾兰将成为连接新马的重要跨国节点。周边的祖屋和私宅因为连接双边资源的优势，其资产保值和增值潜力将显著提升。第二次重估是新山5级查卡站周边的交通导向开发房产，这些房产将直接吸收新加坡外裔的居住需求，带来可观的租金回报。但必须注意，柔佛的土地供应量非常大，距离地铁站需要开车15分钟以上的房产项目风险非常大。跨国通勤族不会选择租住在那些区域，只有步行10分钟内能到达 RTS 站点的房产，才能真正获得通勤族的租金收益。对于尚未购房的年轻群体，完全可以采取赚新币付马币租金的生活模式，将省下的现金流用于回报率更高的资产配置，例如投资优质的房地产信托基金或国际股票 ETF， 这是利用汇率差进行资产积累的务实做法。RTS 预计在2026年底建成，并在2027年1月正式通车。当第一列新柔捷运穿过柔佛海峡，东南亚的交通版图和区域经济轨迹都将发生改变。留给个人进行资产重新配置的时间已经不足3年。曾经，新柔长堤的拥堵是两地往来的痛点，如今，新柔捷运的到来，让跨国通勤变得轻松便捷。5分钟的路程，连接的不仅是2个国家，更是2种生活的融合，2个区域的共赢。随着通车日期越来越近，新加坡与柔佛州的跨境生活即将迎来全新变革，人员、资金、资源的流动将更加自由，两地的发展也将迎来全新机遇。这条跨国地铁不仅是一条交通线路，更是友谊之路、发展之路、共赢之路。它让我们看到区域互联互通带来的无限可能，也让我们共同期待2027年正式通车后，新马两地更加紧密的未来。RTS 是新马两地经济深度融合的关键驱动力。你可能计划调整房产配置，或者想在柔佛、新加坡经济特区寻找商业机会，哪怕只是想规划更具性价比的生活方式。现在正是重新评估新马地缘经济关系的最佳时机。区域经济格局的转变往往在悄无声息中完成。当政策红利出现时，我们需要提前做好准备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析有价值，请点赞并转发给身边的朋友。订阅这个频道，我会持续深度追踪新加坡的地缘政策走向，为你提供理性的经济分析。我们下期再见。